记得给我来3块钱臭豆腐，打个泡面，然后2个鸡爪，1个鸭爪。跟着吃。这1块钱是多少个？1块钱5个。5个啊。你这个店开多少年了10年了。10年。红麻辣椒都要吗？啊，都要的。这什么酱啊？拉面大的。压了一下是0分。利息多少钱？6块。